哎呀，喂，这只是什么 AI 机器人吗？哎，阿龙，你今天来干嘛？哦，今天终于有人找我阿龙讲冷气做业配了。今天就来看这间店在卖什么东东，走。哦，这里就是东东材料啊！哎呀，喂，这只是什么 AI 机器人吗？不是啦，这是全热交换器的相关配件，这是分风箱、风管以及出风口。哦，原来连这个东西都有哦。走，再往里面瞧瞧。里面请。哎，这是什么？最新的电动刮胡刀啊？不是啦，这是电动扣管器。哦，这么先进的扣管器哦。现在铜管不用自己用手打，直接用电动扣。原来如此，师们，来东东拿材料，报阿龙讲冷气就免费送你罗赖达一支。